蓝湛，不是，承认晚上偷亲我怎么了吗？怎么还害羞了呢？蓝湛，你等等！魏无羡匆匆跟路边几个孩童告别，蓝忘机听见他的声音，脚下放缓了点。饶是如此，魏无羡也大跨步了好一阵，才追赶上傅古琴的一袭白衣。魏无羡见他不言语，耳垂却染上一点嫣红，心中甚是欢乐。蓝湛，你干嘛不理我？蓝忘机抿着唇，步子很稳。韩光君，蓝忘机目不斜视。二哥哥，蓝忘机眼神微抖。那夫君，蓝忘机猛地抓住他的手，把他牢牢牵到身边，艰难哑声道：“别叫了。”魏无羡噙着笑意，反挠他手心，痛心道：“韩光君，君子怎么能干夜里偷亲人家，亲完还不承认的事呢？”刚刚在街边遇见几个小孩眼巴巴盯着糖葫芦铺，魏无羡很是豪气的，由韩光君付账，请他们一人一串超级豪华糖葫芦。几个小孩心满意足，边舔冰糖边团团围着魏无羡，奶声奶气的聊开了。我阿娘，一个小孩子很难为情，但又急于向自己的新朋友分享交心的秘密，于是低头扯了扯自己衣角，嗫嚅道：“我阿娘说我尿床。”魏无羡嘴角向下一撇，做出一个嫌弃的表情，捏他白嫩嫩小脸，道：“你多大了还尿床，真不害臊啊！”那个小孩子一愣，手上冰糖葫芦没抓稳，掉下去，在地上咕噜噜滚了好几圈。他看了眼魏无羡，又看了眼沾了厚厚一层灰的冰糖葫芦，哇的一声大哭起来。魏无羡哈哈大笑，蓝忘机长叹一声，又买了一个冰糖葫芦，在小孩面前蹲下来。小孩子睫毛还挂着泪珠，眼睛亮亮的，像汪清泉，一眨不眨地看着这个面色似乎冷冷的哥哥。蓝忘机把糖葫芦塞到小孩子手里，握着那只好小的手，用糖葫芦指指魏无羡，平静道：“这个哥哥这么大，晚上还踢被子。”魏无羡无语，小孩子眉头紧紧皱起来，似乎是在思考，虽然踢被子没有尿床这么丢脸，但这个哥哥比他大好多好多，也够丢脸的了。于是抹了抹眼睛，舔了舔新的糖葫芦，又开心起来了。魏无羡眉头一挑道：“韩光君，看不出来好生会哄小孩呀？”蓝忘机似是无可奈何道：“别玩了。”魏无羡凑上去，以拳抵口，轻咳一声，诚心问：“那啥，蓝湛，我真踢被子啊？”“嗯。”那魏无羡眼睛转了转，道：“你给我撵被子的时候，会不会偷亲我？”韩光君眼神一凝，衣袖一挥，走了。蓝忘机不否认也不承认。魏无羡突然来了劲，较了真，哼，他非要抓个现行不可。于是他睡前给自己猛灌了一杯浓茶。夏夜静而悠远，凉风习习而来，枝叶微动，蝉鸣绕耳，月光如注，交织成张柔软的网，不知网了谁的心。夜深，魏无羡渐渐听见蓝忘机熟睡的呼吸声。他常听蓝忘机情事里急促凶狠的气息，听每次被他言语逗得意乱时的长叹，听如晴光映雪般溢出的轻笑。可夜夜情事后，先睡去的总是魏无羡。他又睡得沉，等他被蓝忘机于4时清唤醒，天光早已大盛。他才意识到，他很久没这样安静地听蓝忘机熟睡的呼吸声了。蓝忘机的呼吸声像海浪，翻涌上来的只有一层，却背靠更加沉默的瀚海。也像他这个人。魏无羡平息听着，一时竟忘了自己灌浓茶，大半夜不睡觉是为了什么了。蝉鸣忽然变了个调子，魏无羡一下子紧张起来，抿着唇，紧闭着眼，果然听身边人一阵窸窸窣窣，像是醒了。蓝忘机确实醒了。去年冬日异常寒冷，魏无羡这身子又太弱，某天夜里踢被子着凉，染了场恶寒，养了足足半月才好。魏无羡不觉得有什么，病好了该吃吃该喝喝，笑得比谁都欢，甚至忘了风寒因何而起。蓝忘机却是忧心，自此他夜里便常常醒来。魏无羡感到蓝忘机微微撑起，轻身过来，帮他把被角又仔仔细细的轻轻捏好，然后安静了会儿，像是没动作了。魏无羡几乎是立刻就确定了，有灼灼目光落在他脸上。蓝忘机一手撑着，一手轻轻扶着他的脸，呼吸越来越近，终于在他额头落下一吻，温柔仿若花瓣拂面。魏无羡全身却好像被盯住了，他明明应该这时候睁开眼，笑着扑过去，抓个现行的，可怎么就动不了呢？
那么克制的一个吻，他却觉得压下来的还有藏在黑暗里的无限温柔。身边人呼吸声又平稳了，魏无羡自顾自的又叫上劲了，愤愤想：就许蓝湛偷亲我，不许我偷亲他呀！于是悄悄睁开眼，侧了侧头，看蓝忘机像是睡熟了。他小心翼翼撑起身子，看身边人眉目如画，清雅如雪。然后魏无羡很丢脸的觉得，大婚都好几年了，他就这么看安安静静睡熟的韩光君一眼，就又向怀里揣了只兔子，心动砰砰跳个不停，脸都烧起来，活像个闺中小姑娘，太丢脸了。魏无羡决定找回场子，他对准那唇便亲下去。他本意一触即收，可碰到的那瞬间，身下人双眼一睁，把他骤然一拽一掀，魏无羡的天地便换了个个儿。蓝湛，蓝湛！蓝忘机把他双手反剪在头顶，撑在他上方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魏无羡对上那双浅色的眸子，只见那眼底清明非常，这才意识到自己被耍了，顿时没好气道：蓝湛，好啊，你居然装睡！蓝忘机压下来亲他，他赌着气转头躲避，被人捏着下颚转回来。蓝忘机沉沉看他，轻声道：你也是，你怎么知道我装睡？没踢被子。哦对，我给忘了，也没在梦里叫我名字。魏无羡微微睁大了眼，蓝忘机伸手搂过他，也没往我怀里钻。